踩刹车。好，听见没有？一踩刹车就吱吱的响。就这种情况去修厂，你猜他们收你多少钱？其实这种情况就是你的刹车片该换了，明明很便宜也很好修，但是一去了店里，动不动就要收咱们大几百甚至上千。你看，这是我从网上刚买的刹车片，才花了几十块钱。今天刚好有时间，我就来自己动手更换，看一下问题能不能解决。先拆掉轮胎。来，你看，这个就是刹车片，它安装在刹车分泵的里面。那接下来，咱把刹车分泵给它拆掉，找一把活动扳手，把刹车分泵底下的这颗螺丝给它拆掉。找把起子插进去，往外一翘，让分泵回位。接着抬起分泵，来，你们看，这两块就是刹车片了。这个是刹车片，这个是刹车分泵，这个是刹车盘。刹车分泵咬住刹车片，刹车盘就转不动了，松开就能转动，咬住又转不动了，松开又能转动。这个就是汽车刹车的原理。接下来，咱把刹车片给它取下来。其实这两块刹车片的厚度还可以，至少还能再跑5000公里。但是你看，它表面有很多这种小硬点，把这个刹车盘都磨出一道沟来了。怪不得刚才我在踩刹车的时候一直有刺耳的尖叫声。其实这种情况，咱们只要拿砂纸把表面的小硬点给它打磨一下，一响就能消失。但是你去4S店，他们一般都会让你换，实在是太坑了。不过新的刹车片咱们既然买回来了，那就给它换上吧。装刹车片其实更简单，咱们把刹车片对准上下这两个凹槽，然后往里一推，把里面这个也给它装回去。接下来咱把刹车分泵给它放下来，好，然后装上螺丝，再用这个扳手把螺丝给它打紧。打紧之后，左前轮的刹车片就已经全部换好了。接下来咱把轮胎给它装回去。撤掉千斤顶，把这些螺丝都给它打紧，装回轮毂盖。好，接下来咱们用同样的方法把右边刹车片也给它换一下。好，右边的也换好了。接下来一步非常关键，跟我来。刹车片换好以后，咱们一定要上车打火启动。好，踩几脚刹车，把这个刹车踏板给它踩硬了，这样才能正常使用。OK。老铁们，刹车片换好以后，咱们就测试一下踩刹车，看它还会不会响。来，走，不响，走，不响，走，不响。怎么样？是不是不响了？问题已经彻底解决，是不是很简单？抓小，每天学点节制。